酱，
拿的时候要小心啊，抓住它。不好意思，等我30秒，给我30秒。来这边谢谢。4个各一个，我只能选3个，那就一个甜虾，一个比目鱼，来一个鲑鱼。因为这个不管你的那个船价对吧？一定快点。来，你先用我的。这2天。完全上。谢谢。
木子花。栀子花。木子花。不是，还是米粉？很像抹茶，但是就是有花香。就刚刚那个先生。这是下午茶，真的有点小口。我已经觉得很饱了。我没有慵懒，吃比较赶。我好像还都是坐着吃饭，我没有坐